这个是脆口鱿鱼须，来，我拿个剪刀给你剪一下子，你看看，拍不了啊。看，看看这个肉啊，都是实心的，实打实的肉，看到没？都是实打实的肉啊。这个是生的，我剪开给你看，宝贝儿。你我抢，你们怎么不抢呢？我这多少天才秒一回都没得货。我们家这鱿鱼须啊，它里面是实心肉，不是泡发的。泡发你一下锅是吧？一炒的话就没了。您自己看看行吧？看到没？都是深海里面的实心的肉，看到这肉了吗？这是直播间现剪的啊。嗯。